我们之前是不是有教过大家折小狗啊？而且我们也教过折爱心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天呢，就要教你把这两个东西结合起来咯。做小狗爱心，小狗怎么绑在爱心上面呢？其实一点都不难，我们只需要稍微记得一些步骤就可以咯。首先呢，我们先做一个爱心，尾巴大概留2到3根手指头就可以咯。这边呢，做一个单炮。过来呢，我们尾巴是不是还有一点？直接把它挤满，挤到满。好，那这边呢，我们要留一个气球手握的地方，因为我们要做的是棒子嘛。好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看自己高兴，你想要爱心做大一点，你就拉长一点，小小的棒子。你喜欢棒子长一点，你上面就爱心做小一点。好，把这个环呢转起来。那这样子环会一直跑，所以我们这边要再做一个熊耳结固定它。哦，转起来。那爱心怎么做呢？先抓到最上面，最上面呢，往下压。好，抓到中间点呢。再把其他地方像剪刀一样握起来，好，好，中间要稍微把气捏掉，然后呢，稍微往旁边拉固定一下形状，好，一个爱心就完成了。那如果你还没有看过之前的影片，可以先去看，我有特别把爱心怎么做的做法细节都有交在那个影片里面，可以直接点连结进去。那我也会放在资讯栏里。爱心做好之后呢，因为爱心真的没有那么好做，要做的这么漂亮呢，当然需要技巧啦。去找之前的影片看一下技巧吧。再来呢，换小狗的部分，我现在要灌气了，你不要想说你已经灌好了，赶快先把小狗做完哦。你要等我哦，跟着我的步骤一起哦。好，大概灌4下，尾巴留大概9根手指头左右。好，我们先做小狗的头。好，小狗之前也教过，所以各种版本的小狗你喜欢哪一种呢？也可以去看看之前的影片，也会放在资讯栏里。好，做一个环节，转在一起。那狗这边呢，再教一次，就是大拇指要推4只手指头往外旋转，让它可以卡进去，然后把鼻子拉出来，好，这样就是一只狗狗的头，脖子做圆圆的。那为了要绑在爱心上面呢，有两种，一种是你可以偷懒，直接这样做一个环，就是这样子，爱心在这里，直接绕过来一个环，这样子狗就在上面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我们要教，当然要教漂亮的啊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先做一个角，稍微椭圆形一点，再抓一个圆圆的单炮。哦，这个是腿，这个是脚哦，所以我们还要再做一个脚，再一个腿，一样大的单炮，再一样大的，这样子，不要急着转在一起哦，现在没有转在一起哦，两个腿，两个脚。拿出爱心，等一下呢，因为狗在中间嘛，所以呢腿要在旁边。这样子，哦，脚在外面，然后呢这边呢在爱心上面绑起来。这样子上半身就完成啦。再来做一个身体，后脚一样，一样大哦，也是4个。好，这样子4个泡泡呢，腿脚脚腿，从后面绕过来。因为尾巴剩下的比较短，所以它很容易就可以从中间穿过去。
可以。哦，转一圈，稍微调整一下，那尾巴一样，挤一下。哦，狗狗就出来啦，一样不会挤的话，你就慢慢的往上捏。一样就有个尾巴，好，这样就是一个很可爱的爱心狗狗，这样学会了吗？